只想扶了嘴，说不。我欢迎。俺们是不能走的，你都搞的。你就是在那里的吧？那你那里说的？那你能听到吗？嗯，我跟他磕到了也在那说，那俺们磕错磕的。没手提，你放别的手提。啊？没手提。你去过？他到底我不是想的。那你。